哇塞，看到没，大海葵。好，大家好，我川子，今天晚上又来赶海了啊。现在大概凌晨2:30了啊，潮水呢现在还在退，今晚过来看有没有什么收获。Let's go。 哎，你咋不动了呢？这是个寄居蟹，这吓我一跳。这也叫虾怪啊，这种小的长不大。机器农，机器农，机器农，来上货。哎，真好，真好。来看啊，这是个猫眼子吧，看到没，这个握沙呀，这个节奏不太对，兄弟。哎呦，哦，他在吃这个嘎了啊，漂亮。又一个猫眼子吧。哎，这个是公壳啊，骗子。来，月亮背。哎，这是个猴子，哈哈哈哈，漂亮吗，月亮背上货。来，看到没，猫眼螺这个，嘿，哎呦好，哎呦好，两个，我这一对哟，还有个大黄嘎了，这俩在抢食呢，嘿嘿，干得漂亮，叫一石三鸟，这个也叫黑象螺，这兄弟好像怎么回事呢？啊，看了吧，这还有小海葵，黄嘎了。黄格力，这个是好的，这个好贵哦，而且好吃。哎呦喂，哎呦喂，看到没，它还在动，看到没有，哎呦喂，哎呦喂，哎呦喂，上货啊，看到没，这个，哎呀妈，这个寄居螺太惨了，这边被海蜈蚣吃了，那边还被，哎呦，还居个海葵，还海葵长在身上，这个空壳这臭了，这个不要。哦，看到没，这边好多小虾，哎，这边，哎，一小窝都是的，它靠着这个在躲着。哎呦，这边还有小蟹子，要跳水了哈，兄弟，你要拿冠军呗。哎，寄居螺，看到寄居螺壳，咦，小宝贝儿，小宝贝儿，上货。哎，看到没，这上面长满了海瓜子，密密麻麻的都是的。哎呀，再长大点哈，我就给你们全包夹去。哎，这上面已经很大了，这个看，这个广东那边叫伯克米，广东那边叫伯克米啊，看我们这边叫海瓜子，好多，这边个头又小又大的，暂且放过你们一马，这边，这个，哎，这是不是，哎呀，这壳呀，哎，寄居螺翻车了，又完了，这个不好了，咦，好臭，这是被海蜈蚣吃的。哇，这个怪，看到没，这个鱼得多惨呢，被人给断尸了，哎呀，太残忍了，高迪，你给我弄回家去，让我红烧一下子。哎呀，哎，当你们看到这个是不是是死蟹子啊，这个是不是蟹子蜕壳了，蜕壳了哈，生了个皮，骗子也是，太可惜了，看到没，又被海蜈蚣吃了，臭了，海蜈蚣一吃就臭了，有毒啊，海蜈蚣。哎，你看虫子，这还是蟹子，干啥呢，这是啊，你看到没，哎，睡觉呢，兄弟啊，啊，你不盖个被子，你露下头出来，谁还看不着你啊，装死，你看到没，给他一分开他就生气。我的个乖乖，看到没有，大毛孩，哎呀妈呀，这个头真不小。嗯，上货。哇塞，看到没，大海葵。哈哈哈哈哈哈。哇，这个他怎么就出来了呢，哎呀，大大这个。哈哈哈哈，连根拔起都不用我掏了，你看看。哎呀，这个老值钱，现在我跟你们说哈，给它洗干净了，你看这个老值钱了，赚了，你看值，哈哈哈哈，鸡屎螺，看到没有，鸡屎螺，哎呦，猫眼螺，嘿嘿嘿，小可爱，上货。现在已经4:06了，大美呀，走不走了，咱能快点吧，磨磨唧唧的，这马上天都亮了，就这玩意儿，你这是咋整的，回不去了，喊都喊不回去，现在，哎呀，我天哪，
回头，哎呀，我肚子疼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